哎，这就是生活。兄弟们，可以吗？是不是还行，兄弟们？是不是还行？再来首成都，成都好像没有降 B 的伴奏，我看有伴奏，成都有没降 B 的？成都。在那个床底下，床底下就是把这床掀开，床板掀开，有个小架。你那咋没拿了呢？结婚二弟三弟的，我们还有 B 调的没有啊？看着了吗，胖子？啊？没有伴奏，那女的，感谢中学游子开的真爱啊！我能吹你，哎呦我的妈，你慢点，那俩慢点，别帐篷都塌了。啊，对，会用不？看会不会死？对，歌得打开，哎，对了，那边打开，有炭油吗？炭油啊！啊，炭带了是吧？啊，这么小一点啊！我自己我用那么大干嘛？他那有没有？要不借个？哎，找几块砖咱自己搭一个也行。嗯，对。我原来我都自己搭，吊个把那个底下那个吊个，底下那个、不，哎对，方个，好嘞。本来我叫他今天去拿的，他不去。喂。狼哥到哪儿了？狼哥到贵州了。上面没有网，没有网。有网，都在那里边呢。有。刚刚有稳了，还有没有网络？喂，行政好美吧？必须美。
吃个成都啊，给你们来听听听成都。哎呀，这多好玩！好听吗，兄弟们？今天是星期五，可以吧，兄弟们？都是老狼的粉，我也都是咱家兄弟。晚上给大家吹琴，对，都是黑粉，都是铁粉，都是铁粉。追炫民族风，这个葫芦丝我知道那个我那个麒麟兄弟送我那个葫芦丝，这个葫芦丝好长时间都没吹了。我给你瞅那葫芦丝，听那个那葫芦丝比这个好听。抓什么？今天啥也没抓，这也在野外烧烤。鱼没抓着，一条没抓着。车上有电子琴，车上电子琴一会儿得用电脑播了。电池要没电了。咱哥什么时候回家呀？早上呢。哎，我试试能不能唱啊？一壶老酒，给你唱一个。试试一壶老酒啊，兄弟们。咱也给你们来一首，好嘞！今儿咱胖了也来一个，集体大合唱。好呀，好呀。让胖子唱《妹妹坐船头》啊！越来越好了。要先给我小白找点什么喝一壶老酒，让我回回头，回头望见送儿出墙头，每一回我离家走，不再回见好就收，嗓子不行，再唱就完了。啊，真的是很好。